各位学员，大家好，欢迎大家观看安全工具系列课程。本章节咱们主要讲解一下 SOCO Map 这款工具。本节课我们来看一下这款工具的介绍以及它如何进行安装。我们先来看一下 SOCO Map 是什么。SOCO Map 是一款非常强大的开源 SOCO 自动化注入工具，可以用来检测和利用 SOCO 注入漏洞。那么这款工具是基于 Python 编写的，所以如果我们使用这款工具的时候，我们首先要保证我们的电脑已经安装好了 Python 的环境。那么这款工具是在注入工具中可以算是最好的一款。那么作为安全从业者来说，那么这款工具也是非常必备的。我们来看一下，我们如何来获取 SOCO Map。首先是 SOCO Map 的官网，我们来看一下。那么这样，我们就已经打开了它的官方网站。那我们如果下载的话，可以选择这个 download 的这个 zip 文件，把这个安装包下载下来之后，我们解压出来就可以了。但是我们首先需要保证一下，它的官方要求是 Python 的版本号要求是2.6或者2.7的，所以说如果说你用的三版本的话，你这个 SOCO Map 是无法使用的。那么我这个版本是2.7.1，然后我们再来看一下 SOCO Map 的语法格式。那么这款工具的语法格式为 SOCO Map，然后加目标，然后再加参数。那么这个目标就是指我们的网站的 URL。我们如果使用这款工具来进行注入的话，我们首先需要找到这个网站的一个 URL，找到它的一个注入点才可以。那么这个参数就是，比如你可以后面加一些请求方式或注入类型、系统选项、编码选项、数据检索、文件读取、数据保存等等这一类的参数。那么大家可能会感觉这参数是比较多的。那么可能会想比较难怎么办？那么我跟大家说一下，那么这个参数是相对来说是比较简单的。那么我们这些参数也是很好理解的。我们往下看会有一部分的文档。那么 SOCO Map 这个参数文档是英文版的，我们打开来看一下。那么我们可以看到，它的参数是比较多的。这么多参数，大家不必要去强行来背下来。比如说，我们在平常时候会用到哪些参数，大家能找到就可以了。当你把这款工具用熟练之后，那么它的一些参数我们也会相对应的掌握。那么我们首先需要记住一些常用的一些参数。那么这部分参数我会在下一节课里再进行一个讲解。那么本节课我们主要是来介绍一下这款工具。那么在下一节课里，我们来学习一下它的一些基本参数。那么本节课就先讲到这里，感谢大家观看。